本期话题：拔罐起水泡是什么原因？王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比如说寒湿啊，或者邪毒比较重，湿浊比较重，那么稍微一拔罐了一放气，就出现了一些水泡，那么湿毒容易排出来，这是一种情况。第二一种呢，就是说与病人的因素、病人的体质有关系，比如说病人的体质，比如说肥胖体质啦，或者是这是比较敏感体质啦，它就是一拔罐，或者是选用的部位有些比较容易出泡的这些部位不同，它也可以出现发泡，所以呢就是病人的体质或者拔罐的部位有关系。罐的罐压打得过紧，或者压力过高，就是拔出来就是说比较容易出水泡。还有一种情况，比如说我们拔罐的时候温度过高了，它也可能出现水泡。还有呢，就是我们留罐的时间太长了，它也可能出现这水泡。所以呢，具体拔罐出水泡的原因要根据不同的情况来判断。